我的祝福到，祝你健康身体好。我祝福你呀，工作顺利，后面的财气伴随着你。2022祝福你吉祥如意，福业都围绕着你。2022祝福你生意兴隆，我祝福你财源广进，年年有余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新的一年烦恼都走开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祝福你笑口常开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福禄寿喜都进家门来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新的一年送你精彩。虎年来到，我的祝福到，祝你健康身体好。我祝福你呀，工作顺利，后面的财气伴随着你。2022祝福你吉祥如意，福业都围绕着你。2022祝福你生意兴隆，我祝福你财源广进，年年有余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新的一年烦恼都走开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祝福你笑口常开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福禄寿喜都进家门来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新的一年送你精彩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新的一年烦恼都走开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祝福你笑口常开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福禄寿喜都进家门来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新的一年送你精彩。喜气祥和，鞭炮响起来，恭喜发财。虎年来到，我的祝福到，祝你健康身体好。我祝福你呀，工作顺利，后面的财气伴随着你。2022祝福你吉祥如意，福业都围绕着你。2022祝福你生意兴隆，我祝福你财源广进，年年有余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新的一年烦恼都走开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祝福你笑口常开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福禄寿喜都进家门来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新的一年送你精彩。虎年来到，我的祝福到，祝你健康身体好。我祝福你呀，工作顺利，后面的财气伴随着你。2022祝福你吉祥如意，福业都围绕着你。2022祝福你生意兴隆，我祝福你财源广进，年年有余。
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新的一年烦恼都走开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祝福你笑口常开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福禄寿喜都进家门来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新的一年送你精彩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新的一年烦恼都走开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祝福你笑口常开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福禄寿喜都进家门来。虎年大吉，好运来，新的一年送你精彩。喜气祥和，鞭炮响起来，恭喜发财。2022虎年好运来。接下来我正反面为大家分解一下，我们先来看一下正面分解。第一组呢是4个八拍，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加一个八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二组呢也是4个八拍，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看一下结尾动作是8拍加4拍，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、1、2、3、4。好，这是结束动作。接下来看一下背面。第一组呢是4个八拍加一个八拍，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二组呢也是4个八拍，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看一下结束动作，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。好，非常简单的舞蹈动作，您学会了吗？接下来，让我们一起跳起来吧！